不来机场接我呢？人家都去韩国3个月了，你都不想人家呀？啊，你来了，搁哪儿呢，老公？什么来了？我看着你，你是我儿子，滚一边去！什么玩意儿啊？哎，我跟你说，老公哈，就是你现在要站在我跟前吧，你都不一定能认出我来。因为啥呢哈，我这3个月吧在韩国让韩国人给我整的，哎妈，老漂漂了，从37一下干到15、16、7。哎，就刚才哈，就过安检的时候说啥没让我过，我当时差点没跟他急眼，后来吧人家说你这照片上这不是你奶吗？啊，不是，哎妈，我跟你说哈，就是现在谁都看不出来，我现在冷不丁一照镜子吧，妈也给我吓一跳，真的太漂漂。老公，现在你看着我哈，你肯定嫌我奔儿吧的，你信不？什么玩意儿不信呢？哎妈，你咋还不信？你不信我找个人给你问问，这拧你这人。哎，老公，对面过来个男人，我问一下，你看他能不能看出我37啊？你听着啊。哎，干啥？你看我多大？瘆人不？给我吓得，我以为你要抢我这半拉西瓜呢。你看我今年多大？看了能咋的？看一下有多大嘛？看也白看，我有媳妇儿。哎呀妈，我也不嫁给你，看我眼能怎么的呢？是不能咋的，看完你是不能咋的，看完以后我媳妇儿给我咋的，你知道啊？哎呀妈，大哥，原来你每天都生活在这样的水深火热之中啊。哥，就看我一眼了啦。你说啥？本身天吧就起痱子，你这一摸就起鸡皮疙瘩了，都看一眼你能让我走不？嗯呐，哥，你看我多大？看哪呀？年龄？看哪呀？往哪看呢？多大？你也就十八九岁啊？哎呀妈，老公！老公，你给谁做老公？你有病吧你、啊？哎呀妈，老公，哎，你刚才听见没？他说我就18几。啊啊，还不信呢？什么玩意儿？那人说话就彪呼的。那我这回给你找个老实的，怎么这样呢？哎妈，不对呀，老公啊，不对，这人说话太不靠谱了。他肯定是对我羡慕嫉妒恨，肯定是觉得我太飘飘了。哼，哎呀，我必须找个人，我必须找个人问明白的。老公，你再等我一会儿，你等着啊。这边有老头死的昏的，我问问他。你等着，别着急啊。过来了。买地瓜呀？买啥地瓜呀？我是说呀，你看看我多大啊。爱吃火大的。这老爷啥破耳朵呀？你说呀，你说谁破耳朵呢？这最近你咋听着了呢？时好时坏。妈，还讲究啊？一个卖地瓜有老头，有啥可讲究的？对不起啊，大爷啊，就是吧，就是我就想问问您，你看看我今年多大、啊？看你年龄有多大？嗯，这孩子不好看呐、啊，不好看年龄啊，我看年龄看不出来，除非看吃相能看出这人有多大、啊。看吃相你就能看出我多大啊？啊，看吃相。哎呦我的妈！我上哪儿整吃的去？地瓜了，烤地瓜了。大爷，你来个尝个地瓜呀、啊。大爷，啊，多少钱一斤呢？我这还不练筋。练啥呀？练克。
我的妈，令客呀！令哥，啥客呀都你？啊，多少钱一个呀？50一个。你抢啊！不买走了。哎呀，大爷，我买俩。俩一百。俩一百，哎俩，只要你看出来呀，多钱都中啊！我要看吃相，我就知道你多大呀。俩都，俩都吃。大爷，你干我干活干。你呀？嗯。你也37吧。哎呀妈！你怎么这么神呢？你咋知道呢？神吗？父神，怎么呢？你一进屋吵着把火，说自个儿37，我聋，你还聋吗？哎呀！